破产姐妹 Max 扮演者凯特·戴琳斯宣布订婚喜讯，她分享与男友摇滚音乐人 Andrew WK 的热吻照，并秀出手中的订婚戒指和激动表情。如果我愿意，别介意。据悉，34岁的女方和42岁的男方在本月与社交媒体分享亲密照，公开恋情。不过，尚不知交往了多长时间，这才不到10天就再传喜讯，恭喜！网友纷纷表示祝福，希望 Max 能够幸福快乐。